那边有珊瑚礁，那边有珊瑚礁，你看到没？嗯，好的，小鱼。我在享受 Netflix 的煎熬。没有，我只想看吃的。哎呀，选对人了，不一样。这个是我们那个湖北按摩小组的给我送的。哎，有没有采贝的项目？啊？哎，咱还得加个采贝的项目。来，笑笑，跳了。那采贝的项目由我来做吧。采燕子，直接采燕气了。哎。是阿曹，祝你21岁生日快乐！你的21岁在波多黎各过的哟。我也在想。Don't forget this moment。我怎么感觉像给我老年痴呆了以后，然后让我看的东西？查理，真的长了，你可现在不记得我了，但是我叫李哲毅。我在你20岁的时候和你一起读了4年大学，一定要好起来，坚持下去，一定要留下手。大家有你是最胖的查理查理查理，因为我忘了要说什么，我待会再说。哦，好吧，我待会再 pass 你。查理，你永远是我们旧金山的 ship inspector， 永远是我们的杠杠。哦，就是那个一个 Amazon 的剧里面有一个演员长得比较像我，然后哎，是个日本人。